老师和同学都对我很好，我在这里也生活也很好，学习也很好。跟同学一起玩，和朋友们一起玩的时候，我也很快乐，很开心。老婆，我到今天上来说就没这么多了，没这么多感谢。我在尼玛县生活19年了已经，这边的牧民也都亲人都好，我们都认识有些，然后他们把我当兄弟，我也把他们当兄弟。经过3个月的陈老师对我1对1的指导，从老师身上学到了很多知识，最多是麻醉方面的，还有平时书本上学不到的一些知识，让我收获很多。感谢老师。毕竟我在这儿的时间是短暂的，我希望我能够把我教给他的东西更好的去造福当地的人民，也希望他能够在我结束我的援藏医疗之后，能够把这些技术继续的传承下去，继续的发扬下去。